曾经，我以为自己是世间最幸福的凤凰。直到生产当日，我亲眼看到妹妹将我的凤凰蛋和她的调换。流光，本该嫁给凤族少主的人是我，为他诞下七彩金凤蛋的人也该是我。你抢走了我的人参，那就让我的女儿替我坐上这神女之位吧。你放心，等你娘把我的女儿养大成才，我会让你们母女团聚的。但我只是继续装睡，假作不知。并以心头之血分我妹妹的杂毛蛋，助她脱胎换骨，成为天金凤凰。丑奴，给姨母请安。丑奴，这就是他给我女儿取的名字。哎呀，我们家宁宁真是出落的越来越标致了，哪像我们家那只杂毛鸡呀！对了，宁宁，明日可就是我们凤族的神女选拔大典，你准备的怎么样了？干娘放心，宁宁谢氏天阶凤凰，定能一举得了神女之位，不堕了爹娘的威名。真是娘的好女儿。你看看人家宁宁，你再看看你自己，这么多年连一只羽毛都化形不干净，当初就应该让你死在蛋里。宁宁啊，你跟这小杂种可不一样，他呀是活该。对不起，宁宁姐姐，吓到你了，你别生气。谁允许叫宁宁姐姐？你也配？一只杂毛麻雀，有什么脸待在凤族？我作为他娘亲呀，怎么以死谢罪？行了，时间不早了，先用饭吧。宁宁啊，来，多吃点啊。够了，干娘，你也吃。干娘不饿。哎，你不是喜欢吃这小鲮鱼吗？这鱼刺多呀，等干娘把刺给你挑出来，你再吃啊。阿娘，我能吃个馒头吗？是要吃饭吗？你是没有吃饭吗？干娘，对不起啊，宁宁，干娘这就让他走，还不快滚远点！你要是吓着我们家宁宁，不叫你好看。一只小杂种就应该这么调教。这最重要的呀，
还是我们家宁宁，你说对吧，姐姐？妙音能把我们母女玩弄于股掌之中，是不是让你恨？对了，宁宁，干娘给你带了件好宝贝，来，干娘拿给你看。有了这件法宝呀，明日殿选你定能一举夺魁。没眼色的东西，还赖着干什么？还不赶紧把东西给宁宁拿过来！干娘，这干娘前几日找的一卷上古秘法，这上面说将羽族所有羽毛拔下来，便可练就一种法器，可助主人抵挡一切灾厄。这小杂种虽是杂毛麻雀，但好歹也算羽族，他为宁宁念话，是他的荣幸。这古法上说呀，越新鲜的羽毛练就的法器效果越好。宁宁等着，干娘这就为你练就法器。住手！她可是你的亲生女儿，你怎么忍心拔她的羽毛？流光，不要让你亲眼看着亲生骨肉被拔光羽毛，为你的女儿炼制法器。干娘，算了吧，干娘都是为了你好，不用管别人。谁要是不让你用，就是吃了油脂放血！你成何体统？求你了，别拔了！个小杂种，你还敢哭？你是存心吓唬宁宁？今日我就把毛都给你拔光了，给我的宁宁做个雨过！宁宁，快看，你的羽冠炼制好了。妹妹费心了。娘，我明天也要参加选拔大典，能不能给我点伤药？你这油劲棒子胆啊！你个杂毛麻雀，也敢跟我家宁宁这凤殿神女？不敢，不敢，我只是……宁宁啊，干娘为你戴上这羽冠。阿娘，我真的是你亲女儿吗？为什么你要这样对我？我家宁宁戴上这羽冠呀，可真漂亮。这只羽毛怎么断了？流光，你们平日是如何照顾宁宁的？这只羽毛断了你都不知道？你自己女儿的毛早都被你拔脱了，宁宁只是断了一根羽毛而已，你在发什么疯？得空了，还是多关心关心自己女儿。宁宁的羽毛断，定是因为你冲撞宁宁。今日我就划伤你的脸，为宁宁出气！阿娘，我知错了！阿娘，我知错了！救救我！行了，都安生些吧，我明日还要举行大典。姐姐说的是，我只是好心提醒。宁宁将来可是做凤凰神女，平日里还是仔细些。干娘，羽毛是我不小心弄断的，与修行无碍，不会耽误明日选拔大典的。我的傻宁宁，怎会无碍呢？你血统纯正，身份尊贵，就得娇养着。姐姐，你快用你的心头血
赶紧再给宁宁好好养养呀！我就是担心宁宁的身体。来，干娘助你继续炼化这羽冠。谢谢干娘。傻宁宁，跟干娘客气什么呀？等你选上神女之日啊，干娘有一个天大的秘密要告诉你。是啊，有些秘密也该揭晓。本长老宣布，由桑宁继任我凤族神女。恭迎神女继位！恭迎神女继位！流光、凤璇，你们夫妻二人可真是有福气了呀！你看宁宁，都为你们争光呀！那是自然，宁宁可是我唯一的宝贝女儿。来，宁宁，为父这就为你施术。等等，错了，全都错了，宁宁根本就不是流光的女儿。诸位长老，出大事了！册封大典正值紧要关头，你来闹腾什么？长老，仙尊，请恕罪，此事非同小可。何事？快说！我将自己与丑奴的血滴在问金石上，发现两者并不相容。我逼问当年巫医，发现是他们将我和流光姐姐的担报错了，他们怕担责，所以才不敢声张。姐姐，我把丑奴给你，你将宁宁还给我，毕竟宁宁是我的亲生骨肉。你胡说！妙音，你血统低劣，怎么可能生出桑宁这样的天劫凤凰？即便桑宁是妙音的女儿，可她是凤璇夫妇用心头血所培养的凤族神女，可丑奴不过是只杂毛麻雀，怎可换的？你想换，那就换吧。刘哥，你疯了！我没疯，因为宁宁确实是他妙音的女儿，因为宁宁确实是他妙音的女儿。娘，你说什么？不可能！宁宁是你我看着长大的孩子，怎会是妙音的孩子？现在就凭他人一句话，你就要将宁宁拱手送人？流光，你疯了吗？流光，兹事体大，理应调查清楚再做决断。妙音说的没错，宁宁确实是他们的，因为当年是我亲眼看着他们两个被调换。娘，阿娘，流光，我们向上天祈求了足足100年，才换来这么一个宝贝女儿。现在你怎么任凭宁宁被换走啊？是啊，桑宁当时破壳的时候身体并不好，是流光抽出自己的心头血孕养女儿，在桑宁身边陪了足足3天3夜，这样才让她幸免夭折呀。流光大人，您当年对桑宁如此上心，现在为何这般冷漠啊？难道有人对你施了傀儡术？是谁？妹妹不是有问亲时吗？是非曲直，便让问亲时决斗。我来呀！阿娘，你能不能也把你的血滴在上面？我求你了。我来。简直是荒唐至极！怎么会这样？流光，
你抢走了我的一切，现在我就要让你受奸夫所指。看来妙音说的是真的，丑奴真的是流光夫妇的女儿啊！流光，这到底是为什么？我的亲生女儿被别人活活虐待成这个鬼样子，这么多年来就眼睁睁的看着，你的心是铁打的吗？你当年既然知道被调换，那该早早换回来才是啊！她可是你的亲女儿啊！虎毒尚且不食子，丑奴怎么会有你这样禽兽不如的母亲？阿娘，阿娘，你为什么不认我？为什么要眼睁睁的看着我被他们虐待？阿娘，如果嫌我哪里做的不够好的话，我会改的。阿娘，你别不要我。小光，你倒是说话呀！这到底是为什么呀？你不是想知道为什么吗？那我现在就告诉你。阿娘，你说我阿娘？丑奴，女儿，女儿，女儿，是爸爸没保护好你，你睁开眼睛看看爸爸，快，先救人！女儿，是爸爸没保护好你，你睁开眼睛看看爸爸。流光，他可是我们的孩子，你为什么这么对他？就算丑奴只是麻雀，不比桑宁是天阶凤凰，你也不能不认他呀！我看偷换孩子的罪魁祸首就是他，他自己生不出来凤凰，就去偷别人家的孩子，现在竟然还想要退师灭迹，简直是丧尽天良！我们放族绝不留这种丧心病狂、残害子嗣的人。流光残害子嗣，已足归。当初万箭穿心之刑，我们就让你尝尝丑奴受过的苦楚。阿娘，阿娘，宁宁，我才是你的娘亲。流光，你就在这儿好好受万人唾弃吧。流光，你一定是被蛊惑了，对不对？我看他是走火入魔了，只有魔族才会如此的心狠手辣。这种女魔头就该让四海八荒都看看，让她在天地间有无容身之处。阿娘，宁宁，让阿娘好好看看，这些年你一定受委屈了。桑宁有没有受委屈，你心里清楚。我真的有说错吗？你明明早就知道，为何不说？你肯定对我女儿有什么阴谋。流光，你早就知道真相，还看着我们女儿受苦，你到底为什么这么做？你解释清楚啊！阿娘，你不像他们说的那样，对不对？我的傻宁宁，还有什么好解释的呀？他就是看上你天阶凤凰的资质，等你选上了神女，好跟你一起享清福。阿娘，不会的。妙音，你还真是巧舌如簧，别把什么脏水都往我身上泼。偷换凤凰蛋，不正如你的意。你少血口喷人！我有什么好得意的？我与我的女儿百年不能相认，我若是早知道，我就是拼了老命都要把她夺回来。况且我女儿宁宁是天阶凤凰，丑奴不过就是个杂毛麻雀，我怎么可能调换两个孩子？
没错，这2个孩子资历天差地别，换作是我，也不会换。我看啊，只有这流光贪图天阶凤凰的资质，才会干出这丧尽天良的事。他竟还有脸狡辩！他这种人就应该押送天地，投入畜生道，受轮回之苦。受轮回之苦！受轮回之苦！天地道。柳光，你的所作所为已经通过刘影石传遍四海八荒，引起人心共愤。今天若解释不清楚，我绝对对你不客气。天帝想知道什么，尽管问。今日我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。好，我问你，你真的看到放红石掉包了吗？若是进口雌黄，天地不容。对，是我亲眼看到。不仅如此，我还用刘影石将一切完完整整记录了下来。流光，本该嫁给凤族少主的人是我，为他诞下7彩金凤蛋的人也该是我。你抢走了我的人参，那就让我的女儿替我坐上这神女之位吧。你放心，等你娘把我的女儿养大成才，我会让你们母女团聚的。刘光，你明明护住了他的心脉，他却迟迟不醒，你是没有原谅你这个当娘的。你明明有无数次机会可以救我们的女儿，你为什么不说？在我回答你的问题之前，你是不是也得先解答我一个问题？妹妹，你为什么要换我们的孩子？我呸！什么妹妹？你少往自己脸上贴金了。你不过就是我族救回来的一个孤女，若不是我赏你一口饭吃，你早就被妖兽吞了。你有什么脸和我不成姐妹？妙音，你出嫁时我送你千里红妆，你在外受气时是我为你讨公道，我自认没有对不起你的地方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流光，你也配说这种话？在整个凤族，就你最对不起我。你知不知道，本就是应该是我嫁给凤雪，不知道你对她用了什么手段，勾了她的魂。凤族本就难孕子嗣，你却怀了她的孩子，我怎么可能饶过你？我就是要让你把我的孩子捧在手心长大，而你的孩子就像一条狗一样对我毕恭毕敬，只要我勾一勾手，他就得爬过来。我每天晚上把你的孩子折磨得痛不欲生，我睡觉都要叫醒。流光，你还是输了。就因为一个男人，你要断送我们这么多年的情？只是一个男人而已吗？你这个无耻的女人，我现在就杀了你！是，我是无耻，可他流光又算什么好东西？你也不仔细想想，你们2只凤凰怎么可能生出一只麻雀？难怪流光当年眼睁睁地看着自己的亲生孩子被调换，却什么也不说。原来是为了掩盖自己生了一只孽畜。我等凤族自古从一而终，绝无二心，怎么竟会出了你这么一个同性出墙的败类？败类！刘光，我不相信他说的，你告诉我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只要是你说的，我都相信。我和刘光两情相悦，他的为人我再清楚不过，我相信他一定是有苦衷的。风雪，事到如今你还护着这个偷人的贱妇，他背叛了你，不知是和哪个杂毛麻雀生下了麻雀蛋，才借我的手换了孩子。闭嘴！我们夫妻恩爱，我们都如此期待的孩子，他怎么可能会换？刘光，你一定是有苦衷的，对不对？别怕，
到我这里来，我一定会保护好你。不管我说什么做什么，你都会护着我。自然，我们夫妻多年，我的为人你还不清楚吗？只要是你想要的，我都会给你。那好。要你的性命！我要你的性命！刘哥，你对我有什么仇怨，我都接受。今生能和你相识相知，哪怕是死到你的怀里，我都无怨无悔。你要杀我，咱别动手吧。凤璇，事到如今，你竟还能装得下去？刘光，你现在收手还来得及。此事本就是你有错在先，竟然还要对凤璇出手。不错，凤璇对你情根深重，即便桑宁不是她的孩子，她也会对你好的。你何至于此？刘高，你有什么委屈你说出来，我全都听你的。凤璇，你演技不错，这么多年竟一点破绽都没有，让这么多人对你一点怀疑都没有。刘公天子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是说这件事的关桥在凤璇身上？刘哥，家丑不可外扬，这种事我们回去再说。事情已经闹到了这个地步，还有什么不能说？是不能说，还是你不敢让我说？有什么话便直说，不要再遮遮掩掩。好，那我便直说了。你们一直以为的这位凤族少主，不过是个杂毛麻雀。刘光，你莫不是已经疯了吧？怎会说出此等胡话？我们与凤璇共事多年，岂能连她的身份都分辨不清吗？若凤璇真是麻雀化形，那她怎么可能有那么高的修为？刘高，别闹了，生出麻雀一定是你的血统不够纯正。这件事我本不想多提，就是为了顾及你的面子。可你为何要往我身上泼脏水？凤璇，我还真是小看了你，到了现在你竟还能亲口伺候。好，就算我是麻雀，可以了吗？刘光，你不要闹了。到底是我在胡闹，还是你心中有鬼，不敢让我继续？住口！刘光，你这样无凭无据，谁会相信你这种无稽之谈？无凭无据，若我敢向天道立誓。刘光，你可想清楚了，天道之法可不是开玩笑的。我敢用性命立誓，若我说谎，该受9天雷劫之刑。我敢向天道发誓，凤玄神君如此质疑我，可敢也向天道发誓？刘哥，天道立誓不是玩笑，我行得正，坐得端，为何要一同立誓？你不要再闹了。不错，凤璇乃凤族少主，万不可有任何闪失，怎么会和你一起开此等玩笑？到底是不会还是不敢？凤璇他心里清楚。刘哥，可能你不知道，我的身份做不了假。当初我可是从金乌童飞出来的，许多族人都看到了。金乌童可是四海凤凰最纯净的诞生之地，万年前意外失火，便再也没有凤凰飞出。凤璇可是金乌童里飞出的最后一只纯血凤凰。听闻当年始祖凤凰也是出自那里，他修为惊人，在灵界站稳了脚跟，才使我们凤凰一族如此繁荣。在我们凤族，只有凤璇是从金乌童里出来的。若他的血脉有问题，那我们又算什么？你们怎么那么确定，从金梧桐飞出来的就一定是凤凰？凤璇不是凤凰，难道你是吗？你不过是妙音一族不知从何处捡回来的孤女而已，谁知道你是什么血脉？刘哥，我们相伴多年，此事我本不想过多纠缠，可你为何如此咄咄逼人呢？虽说你真身也是凤凰，但不知你是从哪个野山沟里飞出来，身上有麻雀的血脉也不奇怪。多说无用，到底是我胡言乱语，还是你们有眼无珠？我们一看便知。
凤玄神君不愧是从金梧桐飞出的凤凰，本体果真非同凡响啊！呵呵，这样的血脉本可延续下去，可惜了。流光，为父已经多年没有练出真身，这真身也看了，你可满意？你只要跟我回去，今日之事既往不咎，雷行的事情我也可以替你想办法。少在这里假惺惺的，遭受雷刑的绝不会是我。流光，你怎么就执迷不悟呢？凤泉神君莫要再理这个血脉不纯、不知好歹的孤女了。她能嫁给你已是她的荣幸，没想到竟然还这么不知感恩。哼！我看雷刑现在就应该落下，给他打得魂飞魄散。就是啊，说不定丑奴就是他红杏出墙诞下的孽种，不然以凤玄神君的血脉，丑奴也不至于是只麻雀。流光，雷劫马上就要降下，一切都晚了。你若是早早收手，也不至于落得如此下场。天雷在你我间徘徊，若我的誓言是假，为何这天雷却迟迟未降下惩罚？天道无情，世间没有人能瞒过天道，可这天雷为何迟迟未落下？流光，莫不是你刚才发誓的时候动了什么手脚了？真是可笑！一边又觉得我是个没什么本事、血脉不纯的野凤凰，一边又觉得我连天道都能蒙蔽。若不是你做了什么手脚，那这雷刑为何迟迟不肯落下？是啊，就是。因为蒙蔽了天道的人根本不是我，而是凤玄。你用什么方法蒙蔽了大家，蒙蔽了天道，还要我帮你说出来吗？天道可不是我们这些修行人能比的。自古以来，天道从未有错，天雷未落，只是时间问题。流光，哼，你可不要心存侥幸心理。对，等天雷降下，就是你流光的报应。那我们且看，这天道的惩罚会落在谁的身上？庶子而敢！等等，凤玄，他变了！怎么会？凤玄变成了一只麻雀？难道流光他说的是真的？不可能！金梧桐里怎么会飞出一只麻雀呢？流光，我不知道你从哪习得了术法，将我变成了一只麻雀。怎么，偷来的身份用了太久，连自己都忘记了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这么多年来，我对你真心实意，你为何要陷害我？这是觉得我没有证据，还要抵死不认呢？那我便帮你好好回忆一下，你这凤凰身份是怎么偷来的。我给大家讲一个恩将仇报的故事，可好？今日你讲不出一个所以然来，我们定不饶你。100年前，金梧桐上有一只天生地养的金凤凰，它修炼多年，为四界斩杀了不少妖兽，是凤族唯一一只9灵金凤。这是我族始祖凤凰的传说，凤族人人皆知，还用你说？那你可知它为何消失这么多年？始祖金凤在世间行侠仗义，消失一段时间也不奇怪。你这么说，难道凤玄还与始祖凤凰有关？难道凤玄还与始祖凤凰有关？100年前，始祖凤凰斩杀妖兽回巢之际，意外救下一只受伤的麻雀。那麻雀感恩戴德，是要跟在始祖金凤身边。他心生怜悯，悉心照料那只麻雀。你怎么会知道？那麻雀却趁他对战魔族重伤之际，生生挖出他的内丹，将他葬身火海，自己从金梧桐飞出，成了这天地之间最后一只从金梧桐飞出的凤凰。不可能！可是从金梧桐飞出的最后一只凤凰，不是凤玄吗？若流光说的都是真的，那凤玄就是对我们始祖凤凰出手的罪人。凤玄，
我说的是也不是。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，你满口谎言，没有证据，这一切都是你编出来的谎话。无稽之谈！始祖金凤法力高深，怎可能被一只麻雀所伤？始祖凤凰乃是我族的守护神，你如此编排，若拿不出证据，我们今天就算是豁出了命去，也绝不饶你。证据，我今天站在这里就是证据。始祖金凤，始祖金凤。现在倒知道客气了，都起来吧。始祖金凤出现是凤族大事，不知您可否解答我们心中的疑惑？想知道什么？莫不是还怀疑我只是只麻雀吧？不敢，不敢。只是您刚才所说，若都是真的，失去金丹又葬身火海，为何还能活着？又要嫁给凤玄？凤凰涅槃，浴火重生。凤玄当年放的那场要我命的大火，反而让我有了一线生机。虽说容貌尽毁，失去记忆，至少保住了性命。那一场大火竟没有了他的性命，如今该如何是好啊？后面的事情你们也都知道了。我被妙音一族捡回，嫁给凤玄，大约是上天垂怜，让我在与他的日夜相处中恢复了记忆。你早就恢复记忆了。不错，我蛰伏多年，就是为了等到凤族齐聚玉堂之日，将当年之事真相大白，找你索命。刘光，一日夫妻百日恩，我们这么多年夫妻，你难道对我一点情谊都没有吗？夫妻？你取我内丹，将我葬身火海，竟还妄想与我做夫妻？这你不是没死吗？这么多年，我们不是生活的好好的吗？内丹在我身上不是一样吗？由我来宠你、护你，我们一起来育育子嗣。我们是一家人啊，你怎么忍心对我动手呢？家人？你也配？你不会真以为我会将你一个恩将仇报的杂毛麻雀孕育子嗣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丑奴不是我们的孩子吗？丑奴不过是我随意取来的一缕怨气，和你的精元捏合出来的怪物而已。你若想认，我也不拦着。什么？不可能！我不相信！信与不信都随你，反正你的报应该来。老祖留步，您是我族的始祖凤凰，更是世上唯一一只九灵金凤，血统何等高贵纯净，您该顾念我凤族子嗣凋零，留下来为我族开枝散叶才是啊！怎能丢下我们一走了之呢？是啊，是啊。哦，如果我今天产不出一颗金蛋，就走不出这凤族了。老祖这是哪儿的话？现在凤玄已废，待老祖生下小凤凰，众长老定会拥护她，成为新任少主，未来继任凤族神女。没错，我等定会拥护少主继任神女。方才你们对我诋毁谩骂，现在又想让我为凤族继续肝脑涂地，真是痴心妄想。老祖！我从未亏欠过凤族，若再敢拦我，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阿娘，那你能带宁宁一起走吗？宁宁会乖的，和以前一样乖。我确实曾经利用你算计过妙音，但以心头血养你100年，便已算仁至义尽。你我两清，从今以后，你我再无瓜葛。谁又为你在乎？若一笑牵过，阿娘，你不要宁宁了吗？阿娘，也不会做阿娘。宁宁，是你阿娘。
回去。流光，怎么是你？宁宁呢？我要叫宁宁出来。你找错地方了，桑宁不在这儿。不可能，一定是你拦住了他，才不让宁宁见我。我是他亲娘，我俩分开了100年，你还嫌不够吗？你就是自己没了孩子，才见不得我们母女团聚。妙音，当初是你亲手调换的凤凰蛋，现在又在这儿演什么母女情深？我都是为了宁宁好，她生下来就是个杂毛蛋，若是没有你的心头血蕴养，怎会变成天阶凤凰？她会明白为娘的苦心的，真是冥顽不灵。流光，你怕了？现如今宁宁已知真相，你养了她100年又怎样？我才是她亲娘，血浓于水。你是怕她知道了，在你我之间选择了我？我选择我阿娘。宁宁，我选择对我有养育之恩的阿娘。我选择对我有养育之恩的阿娘。宁宁，你在说什么呀？你是不是弄错了？我才是你亲娘呀！你的确给了我生命，但是阿娘教会了我为人处事的道理。我的良知告诉自己，不应该选择一个会调换自己姐姐孩子的人当做自己的阿娘。你怎么能这么说你阿娘呢？这一切我都是为了你才做的呀！不，你只是看不得阿娘过得好，所以才千方百计的想要报复她。否则，只是调换我跟丑奴就够了。你又为什么要对阿娘的亲女儿那么差？我就是要折磨他！凭什么流光过得好，他的女儿也能过得好？那小杂种根本就不配过好日子！无论是作为阿娘，还是作为干娘，你都只在意你自己。我对你太失望。不可能！宁宁，你我都不多看那小杂种一眼，怎么今日开始关心起他了？干娘，你收手吧。流光，一定是你对我的宁宁使了什么迷魂术，他才会这么对我。今日非得撕了你！丑奴妹妹，你这人！阿娘，平时都是你打我骂我，可曾想过有一天你会死在你口中的小杂种手里呢？干娘，别急，一会儿就送我的亲阿娘下去陪你。你身上的气息是……阿娘，熟悉吗？是爹爹的气息啊！女儿，爹爹的亲女儿，你终于醒了。爹爹，所以你说这一切都是阿娘干的？两个恶毒的女人，这些年眼睁睁看着你被虐待，还打断我的手脚，怎配你叫她阿娘？乖女儿，你身上有凤凰始祖的血脉，以后好好修炼，来日必能成大器。到时候，我们父女俩的仇就可以报了。爹爹莫不是忘了，你也是我的仇人。你身上怎么有我爹爹的气息？当然是因为我杀了他，还夺走了他的修为，吃掉的。你丑奴！爹爹对你从无亏欠，甚至还在干娘打骂你是多加阻拦，你怎能恩将仇报将他杀了？从无亏欠，说的好听，是他给了我这个低贱的血统，是他把我丢在妙音那里不管不问，任由他折磨我100年。爹爹也不知道你是他亲女儿，一句不知道就能抵消我这100年间所受的苦楚了吗？还有你
你明知道我是你的孩子，不但不将我换回来，甚至还亲手杀了我。安娘，你知道吗？当时你那么温柔的看着我的时候，我以为我就要有个好阿娘了。阿娘也是有苦衷的。你少在这跟我假清高，他能有什么苦衷？他跟那个贱人一样，都只是把我当做复仇的工具罢了。我恨他，我恨你们所有人！我要杀了你们，亲手夺回本该属于我的一切！你为什么这么傻？阿娘，纵使你不愿认我，我依旧把你当做是我的亲阿娘。别说话了，娘舅。别白费功夫了，他的伤口沾上了我献上的怨气，必死无疑。没事，没事的，娘娘，你要想办法，娘救你。阿娘，这一世，宁宁没福分托生在阿娘腹中，若有来世，宁宁想当阿娘的亲女儿。傻孩子，娘一直都把你当亲女儿看的。真的吗？得了娘这句话，宁宁就安心了。娘娘，早干嘛去了？现在才假惺惺演什么母女情深，真恶心！年年姐姐，你别怕，等我杀了阿娘，你们一家人就在地下团聚吧！阿娘，都到这个时候了，你还是对桑宁被爱无知，对我这个亲生女儿下死手。你杀凤璇的时候，他没同你说吗？说什么？你并不是我的孩子，你只是我的一缕怨气和他的精元捏合而成。怪不得在妙音调换凤凰蛋时，你没有将我们换回来。我只是一个彻头彻尾的怪物，活该像条狗一样。阿娘，从始至终，哪怕一瞬间，你有没有对我产生过一丝丝愧疚？就一下，从未。那怜悯的阿娘有没有可怜过我？阿娘，我就快死了，求求你和我说句话吧。下一世就别投胎到我的肚子里了，找个好人家去当他的掌上明珠。若有来世，我愿托生到一盆小草上，一块石头，从好过。最后，我还是没有给两个女儿的墓碑上刻名字。我毕竟不是宁宁的亲娘，而我的女儿，我还没有来得及在她死前问一问她想叫什么新名字。我刘光
无愧于天地，无愧于凤族，只是多少有亏于你们两个。愿你们早入轮回，往生净土，来世平安顺遂。刘公仙子，儿乃世祖凤凰，天地间唯一的一只九灵金凤，前途无量，可愿随我去往上界？多谢天地好意，在我看来，这四海八荒都是一团烂泥。你算计我，我算计你，全是误会。去不去上界，没什么分别。那你今后有什么打算？这100年间，我一直困于凤族仇恨之中，现在前尘往事已矣，再无牵挂。我也是时候该去纵情山水，逍遥四方。往后，世间会继续流传九灵金凤行侠仗义的传说。